快有美军的侦察机来了哈，然后呢，共机就起飞来监控，以及包括它进入到我们的防空识别区，所以呢，我们空军也启动了。怎么样进一步来看这样子一种互相对峙、互相监控的情况，于将军？当然，其实只要进入我们防空识别区，只要是不是我们国家的飞机，我们的空军是一定要依惯例是一定要上去伴飞警告区域，不管是美国还是解放军都一样。那这一次是非常热闹，因为解放军也来了，美军也来了，那我们也上去了。那其实那看起来好像是美军先来，然后美军先来，然后就升空了。就解放军而言，包含台湾海峡都是他的海域嘛，他就是阿爸嘛，那都是我的内海，所以你美国飞过来，我就要上去伴飞啊。但是就我们而言呢、啊，那你解放军飞也是进入我的防空识别区，会上去伴飞。那其实空军的状况，大家真的是比较不要那么大惊小怪，因为很多人说，哎呀，我们被共军的飞机包围，飞机是没有办法包围的啦。哦，飞机不能包围，飞机它那个航机咻就过去了，它不可能滞空停在上面。哦，不是来的都是 F-35，全部滞空飞行不会，飞机是无法包围的，只有船舰它可以包围，只有陆军可以占领。啊、哦，空军是没有办法，空军只能做密接支援跟战斗支援，它是没有办法包围。所以说空军的部分，我倒比较没有那么的讶异，我比较讶异的是中共的这个解放军的辽宁舰，它选在四号。哦，大家可以注意到哦，美日印法。这个五国的军演，它是在什么时候？美日印法澳哈、哦、五国，它的军演是在五号到七号。所以解放军就专门挑在四号，啊，就提前一天，就从这个宫古海峡，冲绳的宫古海峡直接穿过来。他说：“你看，你们再厉害嘛，我突破第一岛链。”因为他们刚好是在印度孟加拉湾这一块，然后想说南海波浪啊，我得来啊、哎对，我就突破。他是从青岛出来，然后穿过了这个宫古岛。然后直接到太平洋，他往哪里走？他没有办法往北走了，他一定要往南走，他一定要往南走。然后他会走得特别慢，他会避开五六七这三天，他不要跟美日印澳法这五国哈、哦、撞在一起。那美国呢？罗斯福号也是很有意思，就是这两个大国之间哦，真的是非常有意思。罗斯福号应该是在中东的，在印度洋，他从印度洋透过穿过马六甲海峡、然后从新加坡那边进入南海，北上对，就北上啊，你要下来是不是？我就在这里等你。我不是演习的单位哦，我不是美日印澳法的演习单位哦，我是隶属在太平洋其他的舰队指挥，我的舰队司令部的，我就跟进来等你。你中共要不要来？你中共的解放军，你要不要绕过太平洋，然后到南海跟我相遇？啊，相遇就来嘟嘟看啊。其实这两个就是大国之间的军事，就是在比较，他就是在比较。我勇敢的推判了、啊，解放军不会进去了、啊，他不会跟美国在南海上翻脸。但是呢，这个动作就一定要做。我可以慢慢开啊，我可以在太平洋上绕两圈啊，然后再回来啊。那台湾人人说，是不是在给我们压力？是不是在给台湾压力？我要跟所有电视机前面的朋友讲，解放军给我们的压力从来没有一天停止过了。他不是他的船不来绕，他的飞机不来飞就不给我们压力，他的压力一直都在。那在于说我们自己准备了多少的防卫力量，他来决定他给你的压力多少。以前为什么不来啊？以前因为我们都没有买新飞机啊，都没有买新船啊，都没有潜舰啊，他来干嘛？相对安全嘛，因为我们增加了我们的防御力量，所以他必须，他也感受到了，他也感受到，哎、欸，这只小钢炮长大了。于将军，你是从这个地域的方面哈来切入，你看哦，啊，这边哈正在军演嘛哈，美日印澳加法国哈在印度这个孟加拉湾这边，然后呢，哎、欸，我们看到是利贝勒来哈，把劲，我这边哈，我罗斯福号又接着上去，是这个。国琛老师怎么样来看整个局势，怎么样来判断这个美国每次海上军演他扮演重要角色担大梁的一定是美国的航母，他的战斗群以前是纵横天下称霸亚洲，现在呢中国好不容易也弄了两个航母舰队，不管怎么样不知道他现在能够在美国航母联合其他国家在这边演训的时候，他的航母也有办法出来了，这个对内宣传无论如何就是一个成就，也就是说他现在美国在军演，他这个航母出来反正好没有真的要打仗，好也不会在这次真的就发生冲突的情况下，好习近平就可以告诉全中国人民说，以前他们的航母在这边来去自如，现在终于我没有航母可以跟他大眼瞪小眼了。好，这一点来讲是他发展航母好这个花了这么多的钱对内对外必须要有的交代。因为啊，像刚才于将军讲的很正确，解放军对台湾的压力是始终都有的。可是呢，好搞航母这件事情哦，其实解放军内部哈，好这个空军、好二炮、飞弹部队，其实他们有他们的意见，好他们认为这个不是绝对最有效的武器，好会有其他等等的考量。但是不管怎么样，现在弄出来了，占了这么多的资源哈，现在美国航母来了，这个就要拉出来大眼瞪小眼，表示说不管怎么样，我们已经有这个实力了。
因为以前我看过一个中国的这个内部的报道，就是说哈，以前美国舰队来的时候啊，它最大军舰那时候只有驱逐舰，还是勇敢的开出去。好，然后呢？比例差很多哎。比例差太多了。然后美国飞机起飞了，它能做的是什么？就是四门舰炮转向美国军舰的方向，就这个这样子而已。但是大家都知道，一开战的话，当然不会真的开。一开战的话，那个驱逐舰存活的时间不会超过20分钟，就炮灰而已，就立刻炮灰。